大家好，我是张鑫，很高兴我们今天又要来逛市场喽。这个市场和我们平常逛的不一样，通常我们都是逛传统市场的早市，今天咱们来逛逛黄昏市场。很多在地的好朋友跟我们说，早市啊，谁逛的？就是老人家逛的。而这些黄昏市场啊，就是一些上班族下了班之后来买点东西回家做着吃。所以我们今天来逛逛黄昏市场，看看有什么不一样的感觉。Let's go！ 哎呦，走着走着，路边突然看到市场，市场对我有莫名的吸引力，对，立刻走进黄昏市场看一下。哇，什么蔬菜都有。这个大白菜很漂亮啊，这个大葱也是超漂亮，洋葱、土豆2元5毛钱一斤，大概一斤是10块钱台币。这种小土豆2元一斤，就是9块钱台币吧。这个黄昏市场是长湖胭脂路市场。哎呀，西瓜大的小的都有，大的小的都有。西瓜都怎么卖的？一斤都是2块到3块钱一斤。你看空心菜一把4块钱，台币大概16到20块钱一把。红菜苔、豆角，这种红色的白萝卜、苦瓜、茄子，白萝卜白心的哈，红色的白萝卜，它贵不贵？不贵，不贵。怎么买的？2块钱一斤，就是9块钱台币一斤。这个是板栗吧？啊。罗店的。罗田。板栗，罗田的板栗，罗田的板栗。然后这还有西红柿。西红柿普罗旺斯的。普罗旺斯的，你不是法国来的啊？不是，普罗旺斯品种的。谢谢老板娘。恩施的新土豆，刚挖出来的，3元一斤，黄的。台币大概31、12、13块钱一斤吧。普罗旺斯的西红柿、番茄、胡萝卜、护吧。这个很多人应该没看过，这菱角，对吧？是的。剥好的，这一斤多少钱啊？一斤15块。15块钱，大概合台币6、70块钱一斤。有也有。哦，你们那里也有人。这个是什么呀？是嫩南瓜。嫩南瓜。这个韭黄，这个是蒜苔，对，这蒜苔怎么卖的？蒜苔9块钱一斤，9块钱，9是36，台币大概40块钱一斤。哎呦，那便宜。这个是什么？咋没看？丝瓜，这是削了皮还是怎么回事？它咋白的嘞？这种丝瓜还真没看过。你看它2头绿，中间白。这个小丝瓜，这地瓜叶，这里叫芍尖，这是空心菜。这里叫竹叶菜，一把也是4块钱，大概18块钱台币一斤吧。这个是什么？小毛芋。这个就是空心菜梗。嘿，这个是老黄瓜，这个跟我们在马来西亚看到的又不一样。马来西亚的更黄更老，皮还会裂开。老黄瓜炖汤的，吃了降火气，对身体好。这是细叶的韭菜。这个应该是莲藕的梗剥了皮之后的。土香芹，这小茴香，像这种都是3块钱一把。苦瓜、茄子，这个大家应该也少吃。这个是黄豆芽，小冬瓜、黄豆芽、秋葵、荆芥。这个是荆芥。应该跟我们那里的9层塔很像的。绿豆芽，这个青椒是5块钱一斤，台币20块钱一斤。小黄瓜，各种黄瓜都有，茄子，然后这些玉米，这种甜玉米2块5毛钱一斤，大概合台币10块钱一斤。这就是番茄了，土豆、韭菜花、芹菜、大葱、蒜苗，这个香菇。这蘑菇，这比较大只一点的金针菇，还有杏鲍菇都有。这个就是这里常吃新鲜的莲子，莲蓬现挖。这里就有一些榨菜跟咸菜了。老板，这个是萝卜腌的呀？萝卜干，谢谢你啊。然后这种什么咸菜都有。这是腌的那个酸的包菜，糖蒜，腌萝卜。什么都能腌，这个就贡菜了。
哎，挺好玩的。酸豇豆，雪里红，腌的辣椒，酸菜，这个白菜心很漂亮。这个就是莲藕的前端，1斤8块钱。这是莲藕的小根、小茎呢，1把5块钱。这个就是嫩芽伸展出去，往上一长，它就变成了一片莲花的叶子。就这玩意儿，也是炒来吃、煮汤都可以。白菜，你看卖这都是，因为这里是9省通衢，千湖之乡啊，所以这个东西莲藕这里特别多，而且品质最好。这种大一点的老莲藕1斤2块钱，台币大概9块钱。而嫩一点的藕子比较贵，4块钱，大概台币18到20块钱1斤。你看买藕子的多，吃藕子的也是水果型的黄瓜，吃起来甜的，没有那个深色的味道。这是高山的娃娃白菜，3块钱1斤。蚕豆，哎呦，蚕豆这么大，还没看过没剥开的。这种新鲜的蚕豆5块钱1斤。土豆2元，还有这种小土豆、小山芋都有。恩施的多，这个山药吧，黄瓜4块钱，胡萝卜2元。今天就是卖鸭的，鸡脚、鱼、带鱼都有。这有板鸭，盐腌的豇豆4块5毛钱1斤，丝瓜2块钱。这个是那个老黄瓜吧？哇，这老黄瓜是白色的，厉害嘞！可能还没很老，不然就黄了。本地茄子3块5毛钱1斤，丝瓜、苦瓜什么都有。毛豆，生鲜的甜毛豆5块钱1斤，大概就是合台币2元钱，20块钱1斤吧。那个山药棍子，茭白笋，这也是豇豆1斤5块钱，莴笋，这也叫莴苣。这里真的四季都有，到处都有。这个甜的豌豆1斤9块钱，大概台币40块钱1斤。什么都有，什么都卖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咱们市场又灌完了，我们来看看菜市场白米的价格。其实不管是哪里的米，大概都是2块钱到3块钱上下白米。如果是糯米的话，1斤大概5元，台币20元。像这种白米，大概都是12块到15块钱。1斤，这里也卖东西，很多人排队。哦，这是卖什么？黄皮圆子、草鱼丸子，卖这丸子的。这里也排队了，卖烧饼的，苏式烧饼2元一个，一个大概台币8块钱，5块钱3个，20块钱台币3个。结果老婆市场逛了半天，还是决定买鸭子。我拿3块钱。3块钱花生，1只鸭脖子。还有，其实我们2个花的很省，吃的也很省的。我们2个一个晚上吃下来，大概台币100块算多了，吃个200块算奢侈了。这架子拿2个。你看，然后再买一个这个鸡的三角骨鸡架子，3个10块是不是？ 3个要拿3个。3个10元钱，就3个台币大概42、3块钱。对。而且这个很好啃哦，上面肉还很多嘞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鸡架子，它就是胸骨的地方，对，鸡的这个胸骨 V 字骨的地方，好吃，超好啃，对，又好啃又好吃，肉多，上面还带有一点软骨。它的后面就是长虹生鲜市场，咱们逛完市场没买东西，咱们出来买点生鲜的。你看价格，鸭翅膀3个10元，鸭锁骨3个10元，哎呦不是鸡的，是鸭的，鸭脖子也是3根10元。我想外面这么热，这些菜怎么保鲜？结果他把这个窗户一打开，才发现里面的温度还真低耶。所以里面的冷气开很强，还有保鲜的效果嘞。拿一点。现在我们点荤的素的，反正就混在一起吃。今天晚上我们就吃这些卤味了，吃的心情开心了，买个啤酒，不就又是开心的一整天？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。对，我买了鸡肝、鸡架子、猪头皮，还买了莲藕、豆干，还有什么鸡脖子、腐皮、鸭脖子，对，还有花生，对对对，花了39块人民币，大概台币170块钱左右吧。对对对，我们2个就吃饱饱爽爽的了。对，老板还帮我们包了一些酱汁加辣，回去买啤酒。街头上卖馒头的，一个馒头大概就是人民币1块钱到1块5毛钱。
4到6块钱一个，还有小龙虾，各种不同规格。最贵的1斤呢，就是500克要38元，大概160块钱台币1斤，这不便宜啊。还有这个小鳝鱼1斤45元，大概也是200块钱台币1斤。这个吃的就是田鸡了，14块钱1斤。哇，这是大闸蟹已经出来了，一个15块钱，这个比较小只的，也就是60块钱台币吧，15块钱。大一点的17，对，17块一个。这里就是满街都是人，这又是另外一条小巷子。这是候补街，粮道街司法所中治中心，这里是候补街，人特别多，咱们转个向来看一下。哇，这里满满都是人，应该是学生下课了吧？这太多人了。卖饼的老坛酸菜饼4块9，5块钱一个，大概台币20块。土家鲜肉饼6块，哟，这比黄皮乡下就稍微贵了1块钱。那没办法嘛，这里就是都市区，房租贵一些。看着好吃啊！它这里肉的产地还要标清楚的，猪的前腿肉产地是古泰，到货地点9月9号，葱是内蒙的，到货时间也是9月9号。刚刚看的手撕鸡22块8，台币差不多100块吧。鸭子27块8，算30、34、12、120块就一只鸭子啊！把那个卤水给便宜了啊！蹄膀40块钱1斤，160块钱台币500克，就是这么。这里卖鲜牛杂的，现在才5点多，已经全部卖光了。鲜牛杂火锅了。现在我们在大家都会来逛逛街的美食街粮道街和户部巷，我们来看看有什么可以吃的。这个是送鸭子，鸭子一只35块钱，大概台币200多块钱吧。北方老面馒头，各种馒头都有。什么颜色的玉米的都有，正宗的北京烤鸭，有，这都是酱卤的，卤牛肉、牛排、猪脚、猪蹄、鸭子都有，恩施送鸭子，这个炸的，这酱的，这卤的，35一只，这个是小的，这小鸡吧，这是鸽子，对，哎呦，这个是卖鸡蛋的，这是咸蛋啊。一个1块5毛钱，大概合台币6块到7块钱，也不贵。这种土鸡蛋1斤多少钱啊？10块钱，台币大概45块钱。土鸡、土鸭都有卖干果的，核桃、枣子、瓜子，什么都有。这卖生鲜的，没有抗生素的猪肉和鸡肉。这也是卖水果的。这枣子，哎呀，这里枣子特别甜又大，这样一盒是20块，台币大概90块钱。柿子好事连连，杨桃2个10块钱，就是40块钱到45块钱台币。这个是忘记了，还有榴莲，阳光玫瑰，这样子，1斤9块9，45块台币。这种水煎包不同馅的，一个大概就是2块5毛钱一个，2块5大概合10块钱吧，11、12块台币一个这么大个的水煎包。我老婆最喜欢吃鸭子了，看到鸭子就想买。你要买什么？他说这个一只38。啊，鸭子38的话，试160到170块钱台币。鸭子一只其实不贵耶，就100多块，不到200块钱台币耶。然后各种卤的鸭子，不同部位，猪尾巴、藕片都约到晚上，这街头上面的人越来越多了。我问了当地朋友，他们当地人也在这里买吃的啊，观光客也一定会来这里买。你看，这也是有酱鸡、酱鸭，还有一些小凉菜，卤的猪脚，还有这个牛腱子，什么都有，还有肠子。我发现我们真的不会逛街，也不知道要买什么东西，只会逛市场。市场逛了个满头大汗，买了卤的，现在再吃个蜜雪冰城，准备打道回府休息了。我每次来都一定会买一个双麒麟，只要2块钱台币，8到9块钱，对吧 ？Happy Ending。我要一个那个双麒麟冰淇淋，2块钱的，随便，就这样2块钱人民币，台币8、9块钱。
好爽，看到就一定要吃。好啦，今天 Happy Ending 就到这个地方，改天我们再到早上的传统市场跟大家分享市场的菜价。